都市料巨无霸零食福袋，买了让你笑嗨嗨。白色麻袋印上猪猪图案，还以为这是真的饲料袋，里头到底装了什么？里面有卡里卡里原味海苔梅子起司细胞，来个你记得加料四叶开花的爆米花，还有地瓜片、飞机饼、鸡块、松饼，各种古早味小吃。巨无霸猪饲料袋里一共12种饼干，还附上4个小饲料袋可以分装。疫情期间，大分量包装的饼干最适合防疫政策，一次买足。吃零食当然也得配饮料。珍珠加了一勺又一勺，冰块也加满，一整桶珍珠厚奶茶足足有5公升，根本就是家庭号整奶喝到饱，还必须提前预定，否则光是备料就要花上1小时。大概是8-9杯的分量，因为是有珍珠，所以尽量是当天就使用完毕，不然它珍珠会变硬。太大桶喝不完，要喝完要好几天吧。想要单手拿着桶蒸奶都有点吃力。另外，连锁咖啡店也推出防疫金句咖啡挂耳包，总共有6种颜色，限量6000份，只送不卖。其实创意就源自于柯P讲的这几句话：尽量留在家里，没有事不要外出，外出要戴口罩。不要在外面吃东西。台北市长开始讲的就是这几句，就是提醒大家如何做好防疫。那我们觉得其实是很简单明了扼要的。同样结合创意的还有台南知名冰果店，老板手绘图案自制，不找零封套，免费提供给客人，只要把零钱放进塑胶袋里再交给业者就好，还能重复使用，就是希望能减少彼此接触，避免造成传染风险。 TVBS 新闻综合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 TVBS 新闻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，也请下载 TVBS 新闻 APP， 随时掌握国内外大事。